蔡浩胎嘅刘伟健，星期四凌晨由囚车押送到台中看守所。同案另一个被告获准以40万元新台币保释候查。当地传媒报道，台中地检署调查毒品案嘅时候，有线人供出港人刘伟健负责供货。29岁嘅刘伟健曾经系电竞职业选手，2012年同台湾电竞队夺下英雄联盟嘅世界冠军，目前喺台湾居住。他的 YouTube 频道有69万人订阅，内容包括直播打机等。警方怀疑刘伟健在网上贩毒，透过直播群组长期供货赚取收入，不排除他是贼家。星期二在他新北市的住所搜出近200个大麻烟弹，入面的烟油换成大麻油或者添加了大麻油，即时拘捕他和另一个男人，并且扩大调查，向台中地方法院申请羁押。法院认为刘伟健涉及的贩卖2级毒品未遂罪嫌疑重大，有相当理由可能逃亡或者消灭证据，有必要羁押。根据当地的毒品条例，贩卖第2级毒品例如大麻，最高可以判无期徒刑或者10年以上的有期徒刑。如果被认定交易未完成，刑期可以减至到5至15年。由于刘伟健是香港人，一旦被判刑，将会在服刑完毕之后被驱逐出境。有线电视记者梁翠珊报道。